不管是吃药、休息，或者是复健，或者是支架，如果都已经治疗2、3个月，症状持续存在的，我们就可能要考虑建议他说，如果要处理的话，可能还是要考虑手术治疗。那第3个会提到，就是如果有可能发展成永久性的神经受损的时候，比如我们刚刚提到，已经看到鱼际肌的萎缩的时候，可能就要考虑开刀。晚睡到症候群刚开始发展的时候，不见得会影响到我们的握力，跟我们的，它不见得会造成永久性的神经损伤。怎么说呢？因为它其实，我们的晚睡道也压迫了我们的正中神经。如果这时候我们去开刀治疗它，让它的压力释放的时候，有时候神经是可以恢复它的功能的。但是如果我们压迫它已经压得非常久，比如说已经严重压迫了半年以上。或者是说我们鱼际肌已经有很明显的萎缩了，这时候有时候担心呢，它会造成永久性不会恢复的正中神经的伤害。这个时候呢，最好就是要赶快进行开刀的步骤。那在手术治疗有非常的多种，从传统的开刀解离手术，到内视镜解离手术，到现在最新的微创手术。目前在郭中友院内，我们使用的是超音波导引经皮解离手术。那超音波导引经皮解离手术有什么优点？第一个，全程可以监控，伤口很小。早期的晚睡到症候群的开刀，很容易在手腕部留下一个5公分左右的伤口。那有时候甚至容易会有一些疤痕扭曲的情况，很容易会有手术后疼痛的情况，而且疤痕也会影响到你手腕的作业。那伤口小，它开刀快，复原也快，比较不会有后续的一些影响。那因为开刀很快的关系，所以对于一些凝血功能不佳，比如说刚刚提到的。起身的患者常常会有晚睡到症候群的发生，这样的手术模式就是一个比较好的手术模式。那本院在2011年到2013年3月之间进行281例的手术，它手术平均时间大概是5到10分钟，所以刚说这手术是非常的快速，满意度接近98%。那术后3个月，那疼痛的只有1.1%，那术后复发的只有0.7%。比较于之前的传统开刀解离手术跟内视镜解离手术来讲，可以知道这个超音波导引的经皮解离手术基本上效果非常的好。但最后还是要跟大家提到预防，因为职业性造成的晚睡到症候群的特征呢，就是他在工作中的某些作业模式反复性的操作引起了这个疾病的发生。其实就算是开刀解离完了。如果你还是持续从事这个作业的话，它久了，它上面那个肌腱还是会有一些结缔组织的愈合。那愈合之后，如果还是持续这样的作业模式，还是会容易造成晚睡到症候群的复发。所以预防变得非常的重要。第一个，要让手腕尽量处于自然的状态。这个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支架，它这个内侧面这边是一个硬的支架板。那通常这个支架的模式呢，就会让你的手腕比较没有办法往前弯。那通常我们认为手腕一直往前弯的这个动作，就是容易造成晚睡到症候群发生的一个动作。所以呢，尽量让手腕处于自然姿势，避免长期弯曲、伸展或扭转，让手腕维持在这样的角度。第二个，我们要减低重复性手部的动作，避免动作的重复性，用同一个伸展姿势握住东西太久。就算是很简单的动作，你只要每天，像很多女工每天持续一直做、重复做。其实2、3个月之后，还是很容易会有晚睡到症候群的发生，所以要降低重复性的手部动作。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要减少速度跟你使用的力量。通常速度跟产能有很大的关系。通常在作业线上，为了要做产出的量比较多的时候，都要求速度要快。但是速度快的模式就很容易造成重复性的动作做的频率太高了，造成晚睡到症候群。所以通常我们会建议要减低速度。那力量的减少呢，通常需要靠公司方面设计一些工具来做辅助，比如说早期的在锁一些零件螺丝，可能就是人用把手锁。那现在通常会有一些电动锁的器械来帮助辅助使用。那注意握姿，大拇指跟食指的抓握上举容易引起手腕的压力，造成晚睡到症候群，需要练习用整个手或全部的手指去抓握东西，定时让双手休息。周期性的休息，交替轻重作业，或者是轮转工作。所以其实目前的作业工厂作业形态来讲，非常不建议早期就是一条龙的作业模式。一条龙作业模式就是一个工人就坐在一个位置上，然后呢，他的生产的东西就是沿着生产线一直往前进，他就做同一件事情。
那后来发现这样的作业模式很容易引起一些骨骼肌肉疾病，就职业疾病的发生。所以通常目前比较好的模式是用轮转的模式作业。那最后就是训练肌肉强化，特定的练习可强化手及前臂的肌肉，减少不良手腕姿势肌肉，如我代偿的需要，而增加我大症候群。OK， 所以今天前面介绍晚睡到症候群，最后这边要跟大家介绍，就是今天为什么要特别提这个职业性的晚睡到症候群。其实，当我们这个疾病本身跟职业有关的时候，我们就会把它认定作为一个职业疾病。那在我们的劳工保险给付里面有特别一块是针对职业灾害保险，有一个特别的职业病的给付。那它主要有4个，一个就是伤病给付，一个就是医疗给付、残废给付跟死亡给付。通常在职业性晚睡到症候群，大家比较少会使用到残废跟死亡给付，所以今天就特别跟大家介绍伤病跟医疗给付的部分。医疗给付呢，原则上因为目前其实有健保的关系，通常诊断职业疾病之后，劳保局就会负担这所有的医疗费用。所以对民众来讲，差的就是部分负担。因为健保付费的时候，我们一定会负担一定程度的部分负担。在门诊呢，大概就是门诊基本负担240元跟药品的部分负担，住院部分负担。那最特别的是复健。通常我们盖一个健保卡之后，可以做6次的复健。那在第2到6次呢，基本上只用做部分负担50元的缴交就可以了。那当它认定为一个职业疾病的时候，这些的费用基本上就全部都是由劳保局，就从劳保方面来做支出。所以民众基本上确认职业病身份之后，在就医方面的医疗就比较没有一些医疗费用的压力，甚至在做复健的期间也全部都不用有一些医疗的费用。这样他们在就医的时候会比较没有压力。那第2个我们提到所谓工资补偿，常常我们像刚刚第2个葱油饼摊贩，很多的摊贩是投保在工会，自己就等于是自己经营的部分。那他没有工作的时候，基本上就是没有薪水。那病患常常我们会希望病患要休息，可是病患会说我没有工作，没有薪水怎么办？在职业病方面呢，我们有一个比较特别的职业伤病给付。他说，因为执行职务而致伤害或罹患职业病，导致短少薪水收入者，在他的医疗期间，这个医疗期间包括门诊或住院，无法工作的人都可以申请所谓的职业伤病给付。那这个职业伤病给付呢，我们常常称它叫工资补偿，它其实就是补贴的就是工资的部分。通常呢，在第1年，我们可以发给被保险人平均月投保薪资70%。要看他的投保薪资是多少。他如果他的投保薪资是3万，基本上每个月就是发给他21000块。那每半个月给付1次。那如果经过1年没有痊愈的人呢，他就会减为50%的给予，所以总共可以领2年的伤病给付。不过拉回来，在我们职业性晚睡到症候群，通常这种骨骼肌肉疾病呢，劳保局后端并不会给这么久的伤病给付，因为一般来讲，他认为说基本上这种疾病应该休息3个月。基本上就应该要好了。如果你没有重复的这些作业的话，那如果休息3个月没有好，你可能要考虑去开刀了。那如果开刀之后症状上应该要有所缓解，所以基本上它后端审查的时候不见得会给付到这么久。但是一个合理的休息时期跟合理的开刀复原时期的一个没有工作的工资补偿，劳保局基本上都是会给予的。那这边呢比较特别的是，劳保局其实它后面会有一些检察员。他基本上会真的去看你有没有在工作，然后你真的确定没有在工作，他就会给你这个所谓的伤病给付的部分。那诊断职业疾病对劳工到底有什么帮助？第一个，可以获得应有的福利，就是保险给付。保险给付就刚刚提到的所谓的医疗给付跟伤病给付。第2个，职灾劳工本身有一些特殊的福利，我们有职灾劳工保护法。它里面特别提到了，像我们如果诊断为职业疾病的话，公司就不能，你请假的时候基本上就不是请病假，基本上给的就是工伤假，工伤假给的就是全薪，而且不受限于病假的天数。所以这个诊断是不是诊断为职业疾病，对于病患能不能够请到工伤假，然后出来就诊、就医各方面都很重要。那另外一个，基本上诊断为职业疾病的时候，公司不可以因为你受了这个伤，就把你给解雇，这个都是写在职灾劳工保护法里面。所以取得职业病的资格，对于职灾劳工基本上有很多的保护跟福利。那第2个部分呢，就是因为能够比较完整的休息，那也有获得适当的薪资，
所以你可以比较妥切的治疗，而且可以完整的休息，这样才能够达到治标而且治本。那如果说这样的治疗结束之后，确定要回去原来的工作作业了，我们知道怎样的作业模式是有伤害的，可能要去跟公司方面去沟通，改善工作的条件跟模式，这样才能够复工，并且预防复发的情况。最后呢，确定了哪些危险的工作模式之后，也能够有改进的话，能够避免其他同事一样受到这样的伤害。那职业病要怎么去做诊断跟就医？首先呢，如果你怀疑自己有职业病，或者是说就诊的医师觉得这可能跟职业有关，我们就建议病患呢就到医院的职业医学科门诊来就诊。那在就诊的同时，医师会评估跟调查疾病跟工作到底有没有关系。那通常我们就会询问一些作业的内容、作业的模式，或者要做多久。那如果基本上今天这个疾病是很明确，我们就可以做申报，那就会给予职业病资格。如果不是很明确，我们有所怀疑的话，就像前面这几个个案，我们都会安排做现场的访视。我们经由现场的访视去确认他哪些作业的模式是跟这个疾病有关的，后端再回来做劳保局的申请审查的时候，就比较容易会通过。那评估是不是有关？如果说医师觉得没有关系，那大概就是持续以健保身份在其他科就诊。那如果我们觉得跟职业有关，就会开立一个职业病的诊断证明书。通常我们会开立一个遗诊，那里面表示跟职业相关，希望这个个案病患呢回去跟他的投保单位取得这一张所谓的劳工保险职业病门诊单。那这个门诊单呢，通常像我们一般在公司的话，可能要去跟人资，或者是主要是人资的部门去取得这一张人事或人资。那很多我们接触到的患者其实是投保在工会的，那就是去跟工会拿这张劳工保险职业病门诊单。通常你诊断为职业病，去跟公司拿这张单子的时候，公司都会希望你出示医师证明，因为呢有医师证明之后，他才会去开立拿这个单子给你。那有几个要注意的，第一个要有看到公司盖公司的官印，那这个是中国医学大学的他们的拿出来的范例。那通常这里会盖公司的官印，或者是我们工会也会有工会的印章在这里承办的相关的资料。那拿来给医师之后呢，医师有2个栏位要做填写，我们会填写这到底是什么病，那它跟职业病之间的选项关系为何。那在劳工方面有特别一点要注意的是，这一张单子上面一个年度，它会打年份，所以换年度的时候就要换另外一张。第二个是一个医疗院所只能用1张，所以如果同时间假设像有在成大，又有在郭中和就诊，那他就必须跟公司拿这2张，才能来给医生做填写。不同的医疗院所要用不同张，那一次呢，这个可以盖6格，就跟以前的健保卡一样，就是可以使用6格的。那6格用满之后呢，再回去跟公司或工会拿第2张来做填写。那原则上呢，取得这一张之后，就取得职灾的身份。那之后的基本上的这些医疗相关的部分负担就会有所减免。那如果是要做伤病给付，就是我们工资补偿的部分，可能还是要回到职业医学科的门诊，有医师再开立另外一份门诊单，跟公司做职业伤病的填写跟要求。不过通常在那一份的时候，就会要减负一些资料，因为工资补偿来讲，对劳保局来讲，大部分就都会进行后端的专业审查。所以我们通常需要举证比较多一点，说为什么这个病人跟工作有关。所以在最后结语的部分，晚睡到症候群其实是非常常见的职业病。在晚睡到症候群的病人里面，大概有50%经由调查可能跟职业有关，这个部分大概都可以判定为职业疾病。那职业病的认定可以减少医疗的部分负担的支出，那减少一些压力。那伤病补偿、工资补偿可以协助在复健期及开刀后的复原时期无法工作的薪水收入，然后减轻他的生活压力，他可以获得比较好完整的休息跟治疗。那我今天的报告到这里。